你都逗来了。啊，给姐姐咬陪你是不是？没事了，冲我身体去。来，拍出了那个抖音上面的精髓。好了，你吃太快了，要先休息一下，小宝休息一下。好了吗？准备好下一口了吗？好了没有？好了是吧？来，坐好。你这会呛奶的哦。坐好。坐好。